所以如果说大家有充电需求的话，有到SOGO啊这些地方哦，看到远传的充电桩，就不要客气，尽量给它用下去就对了。大家好，我是电脑王阿达。那大家可能都知道我家里有2辆特斯拉，所以充电就跟大家平常时去加油站加油是一样的事情。但是呢，电动车在台湾呢，它规格很多。那以台湾来讲，比较主流呢，可能就是 CCS One， 还有日系品牌的 CHAdeMO。那特斯拉呢？我们这种老车有所谓 TPC 是特规的，那从今年的第3季交车又是 CCS2 的规格，那所以大家可以知道说，电动车光一个充电的规格就相当的多。那以特斯拉来讲特斯拉在全台湾建过最多的超级充电站，但是像我刚刚所讲的嘛，它目前就有分 TPC， 又有分 CCS2 这2种规格。那以我来说我去外面要充电的时候，就发现了 TPC 的车位已经充满了，那空着的位置呢，是 CCS2， 我又用不了，那其实是很怄的。更别提如果你缺电的时候你跑去百货公司它连一个充电站都没有，那就更吐血了。幸好台湾目前有一些业者已经感觉到电动车在台湾的市占率越来越高，所以也开始布建一些像充电桩的这些设备，像一些卖场、公有停车场、百货公司，大家可能都已经开始发现了有很多种品牌的充电桩都可以使用有的是免费，有的要收钱。那前几天阿达在滴滴卡电动车那个网站上面看到SOGO的停车场里面好像有一些没看过的新品牌充电桩，刚好趁着最近要上台北工作，那我就特地跑来这边朝圣这边就是SOGO的复兴馆，他们有一个专门给电动车优先停车的车位，光我看到的就有4个充电桩，它是由远传电信所盖的智慧充电站设备。那接下来就为大家分享一下它要怎么使用。目前呢，就是SOGO复兴，还有SOGO天母、水南、南雅爱买，然后还有板桥车站。只要你打开它的网站，上面就会有附近你所有资源的远传的一个充电桩设备。接下来呢，我们就直接进入操作流程。现在目前呢，他来这边的时候，他这边就有一个充电区，那这有个 QR code。它这个服务呢，我刚刚问了一下，我以为要装 APP， 他说连 APP 都不用装，你只要用手机去扫它的条码，它就会开启服务页面。如果你是远传的电信用户的话，你连注册都不用。但是如果你是使用其他电信的话，你就要增加一个注册流程，它的流程其实也相当的简单。另外呢，它注册完之后，还要做一个绑定信用卡的动作，那你就输入你的卡号跟资料就好。目前呢，这个服务它是免费的，它只是做一个注册的动作而已。首先呢，我们就开启相机，然后去扫条码。好，那接下来就这样子按一下，然后就在浏览器中打开。在这边它就会显示了这个充电桩的一个编号，然后它的最大输出功率是25 kW。那一般的那种加充大概只有7 kW 而已，所以它这个的充电是相当快的。这个目前呢，这边的充电桩全部都是直流电，跟我们一般家用的交流电是不一样的。那以这边来讲它会有2个接头，它每个充电站不太一样。以这个来说它目前就有 CCS One 的规格，另外一个是 CHAdeMO 的规格。那听起来好像都没有特斯拉，对不对？大家不用紧张。你只要把车停好之后，你去跟守卫室那边借，说我是特斯拉车主，我需要那个 TPC 的接头，它就会给你一个 CHAdeMO 转 TPC 的接头，那你再接上去来使用就好了。这部分相当的简单，大家记得你不要拿 CCS One 去转我们特斯拉自己给的接头，那个不一样，那个是交流电在用的。好，那现在我们就选这个 CHAdeMO， 然后按下确认。那这边呢，它就会有一个注意事项，然后把它打勾，然后再按确认。它这边就会有提示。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拿这个，我已经借完了，这个充电器，它的流程呢是你一定要先接上特斯拉，再接上 CHAdeMO 的头，它是用特斯拉原厂的头，这里是有写特斯拉的，所以这个头呢充了是不会坏掉的，但是呢大家不要自己去买那个奇奇怪怪的充电头来接，那到时候坏掉，可能人家不负责任的哦。来，接下来就打开。然后我们先接上这边，接上之后呢，那接下来我们再回到这里，那接着我们再把这个CHAdeMO线拆下来，然后将这个线接上去，注意看有没有听到咔一声，这样它就接起来了。那接起来之后呢，在这里我们就按下开始充电。
它就会自己侦测，它会做一个叫 health checking 认证的一个动作。那测试完成之后呢，它才开始充电。好了，好，大家看一看啊，这边已经有充电秒数了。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在充。大家看一下，目前的充电的速度是24 kW， 因为它是直流电，所以跟大家家里那个显示那个像40安培那种的速度是不一样的。现在的速度来说，每小时大概可以充170几公里。虽然它的速度没有超充快，但是呢，如果像你来这种搜狗地方来吃个饭、逛个街，充1-2个小时，它也几乎快满了。所以是相当的实用。现在我们已经逛完街，然后网页上呢，它也显示我已经充电完成了，大概停了1个多小时吧。它这个充电还蛮快的。那看一下，它充电总共用了多少？对，然后我按下完成，没有费用。那就要拔枪啊。目前呢，它的费率，听说还在规划，所以现在还是免费的。所以如果说大家有充电需求的话，有到搜狗这些地方看到远传的充电桩，就不要客气，尽量给它用下去就对了。那另外呢，其实我有大概看了一下大家可能会比较担心，就是说电动车的车位很容易被油车占用的问题。他们除了有人在指引以外，甚至呢有非电动车要停，他们也会先劝导让人离开。这一点我是觉得做的还不错，整体的使用体验也相当不错。那接下来我们再把这个拿去归还。好，这次来搜狗这边呢，使用远传的一个充电桩我觉得相当的不错。像我是特地来台北工作，在工作开始前呢，还可以去百货公司先休息一下，回来电就已经充好了。而且最棒的是现在免费，而且还不用关 APP。它目前还支援了各个品牌的电动车，不是只有特斯拉而已。就算是保时捷也好，或者说你是支援 CCS ONE 的车款也好，或是踩天魔的车也好，都可以使用。如果说你也需要这种充电服务的话，记得打开它的网页，然后去看一下你家附近有没有它的充电服务。趁着现在免费的时候，赶快来体验一下。我是电脑阿达，如果喜欢这段影片的介绍，按赞、订阅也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拜拜。